憋个大活，86块钱。下了一早上雨，到了9点才停。现在出车搞钱吧。昨天限行喝多了，躺床上几点呢？6点多、7点多就睡着了，一直睡到今早5点，睡了9个小时。这回觉可睡够了。昨天的流水才拉100多块钱，今天出车又出的晚，这天天不好好干活了，不行这样。再这样下去，我的妈呀，就是懒惰性就上来了。天天坚持出车吧，每天都能准时准点出。你要隔3差5出一下子，慢慢自己的心气儿就没了。以后必须7点准时起床出车。上车了，搞钱，目标600，不到600不收车，出门开干。已经出车16分钟了，还是没派活呢。我现在已经空放到同心圆了，等了半个小时，终于憋个大活，86块钱。这活道挺远呢。11点开始免佣金了，起步价变成14块了，挺给力呀！又来个95的活，去北京南站。到了北京南站就去吃那个土豆丝盖饭。土豆丝盖饭没开门，我看这跟前有个南城香，弄那啥酸菜鱼去，好几天没吃了。还是南城香好啊，这22块钱多实惠。酸菜鱼一份，然后小青菜一份，再来点这叫啥花泡菜，再来点餐后水果小西瓜。就是南城香啊，经常来吃饭的时候没有地儿坐，哎呀，等半天真找个坐的地儿，以后就错峰吃饭，下午2点再来吃来，这点就没人了。赶紧吃完饭接着干活啊！吃完饭之后给了个预约单，9.6公里，33块钱，才走了18分钟。哎呀，这预约单的价格正经挺高的，它比实时单贵。我在丰台火车站这儿待了17分钟，目前还没给我派单子呢。这地儿可能是车太多了，这2天坐火车的人也少，不行就挪车往总部基地方向走一走，上那边看看行不行去。等了半个小时才给派一个起步价。今天的活好像大家都不好，我也问了几个拉滴滴的哥们儿，他们也是10分20分钟的不给活。好不容易又给一个11块5毛9，这单免佣金之后估计能到16块钱，咱们看看啊。哎，15块5。看到西红门汇聚没？这里面有一个乘客上车落客区，那个地儿可不能去啊！我说的你们都懂啥意思不？我这一天就给你们泄露天机呀，在西红门汇聚这呢，一会儿接了个单子，看看能不能进城。在大兴这活可不行，不能在这靠着。来活了，西红门汇聚去廊带四村，到了廊带再往那哪儿？往那个总部基地空放。这是什么火车？上面写什么4层运输？多少年没见过这玩意儿了，以前见的都是黑皮火车。下午开始连着拉小屁了，都是20块钱左右的小蹦跶屁，一个大活也不给。今天看样是不能给大活了，流水也冲不上去了，差不多干晚高峰，再干一会儿就收车回家了。又来一单，还是20多块，下面还有一个连环单，这单也是20多的。也行啊，只要能给我连上就得。连续休息34分钟，你们能看懂这是什么意思吗？这个意思就是现在已经34分钟没给我派活了，不派活就拉倒吧，我就直接收车回家了。今天我这活干的太次了，真是啊，他不是说连不上啊，真是10来分钟、20分钟给派一个，有的时候半个小时不给派单，也不知道你们干的啥样啊。拉滴滴是不是能好点啊？把特惠一开，那单子是不是得夸夸的？今天出车大概是10个半小时，流水干了483，就这么着吧，直接收车回家了。我看离家能有个25公里，把小曹贼打开吧，万一小曹贼给个顺路单呢？拜拜了，兄弟们，明天礼拜天还得准时出车，明天早上7点准时再见，拜拜。